Tu sei l'inglese del mio cuore, ti chiamo ma baby, la mia regina d'amore, ti chiamo ma love, non vieni da un paese latino。第7届香港美酒佳肴巡礼在昨晚正式揭幕，主办单位分别以尊上名酒区、派对美酒区、国家展区、美酒新发现以及专业美酒区，展示来自23个地区酿制的各种酒品。Cheers！ 哦，你哋葡萄我嚟得 Wine and Dine Festival， 除咗要试下今年主打嘅威士忌之外，最紧要嘅就梗系要试俗称碧咸威士忌嘅 High Top Whisky 啦。威士忌系今年新引入嘅酒品，碧咸做老板嘅呢一只单一谷物威士忌，无论系味道定系佢个人都咁受女士欢迎。除了有焦糖、蜜糖和混呢喇味之外，它都很易入口的。如果初学者好像我那样很少喝 whisky 的，都可以试下，真的不错的。如果想要果味，就可以试下这一只醇厚而且轻轻有咖啡糖味，虽然比碧咸威士忌浓味了一点，不过初入门学喝威士忌一样 OK。手工呢两个字就等于矜贵一样，呢款意大利手工啤泡沫细滑，饮落去好舒服噶。嗱，饮酒就最怕成肚气噶啦，佢唔止唔会成肚气，反而饮完仲有种锯晒嘅感觉，真系排得耐啲到底啊！